年吸引万众瞩目，高雄义大世界999秒跨年烟火，今年又报道了，但这回正式宣布特别引进西班牙顶级烟火弹，璀璨到南北饭店互相宣战。如果不想人挤人，饭店也贴心的推出了3天2夜的烟火房专案。另外，2间饭店特别加码，在11月1号到11月4号的 ITF 国际旅展推出独家优惠，只要你在展场期间预订跨年专案，同享免收服务费1成之外，另外再加赠你馆内2000元的餐饮抵用券。义大皇家跟天悦饭店直接喊出省钱攻略，请民众照做就对。台北101周边饭店则是说，他们7、8月就开放预订，请客人别怕看不过瘾。我们针对跨年期间预订跨年住房专案的宾客呢，我们都会开放在跨年当天的晚上，可以到我们的7楼户外泳池，那观赏台北101的烟火。那这是我们最推荐房客观赏烟火的方式。人挤人的话，其实在面101的房型的话呢，客人的话就不用下去楼下。房间内一打开窗帘，正前方就是101。台北爱丽酒店说，其实他们多达1/3客房都是面向101，还有多次拿下富比士旅游指南认可的台北最棒户外泳池能体验。步行到101只要2分钟的一宽旅馆，则说他们去年底房型有改装，一间房多达15坪，现在住房率也达到约90%满，距离跨年还有长达2个月，战况已激烈。八大新闻的区里松原创报道。民生八方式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